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由麦子学院推出的 Android 高级 UI 控件视频课程。我是本套视频课程的讲师超哥。本节课给大家介绍的是使用系统控件 Image View 和 Sigbar 实现对图像的动态缩放和动态旋转。为了展示图像的动态缩放和动态旋转，我为大家设计了一个示例程序。首先来看一下这个示例程序的运行效果。运行界面的最上面是一个 Android 5.0 logo 的图像，下面是一个 text view， 显示了这个图像的宽度和高度。再下面是一个 sigbar， 拖动这个 sigbar 就可以动态的改变图像的宽度和高度。当 sigbar 拖到最右边的时候，正好是图像的宽度和手机屏幕的宽度相同的时候。再下面是一个 text view， 显示了旋转度数，当前的旋转度数为0。同时也可以通过 sigbar 对该图像的旋转度数进行动态控制，拖动 sigbar， 图像在不停的旋转。当把 sigbar 拖到最右边的时候，图像正好旋转360度。大家先思考一下如何实现这个示例程序的效果。前面也给大家介绍过，遇到问题之后，解决问题的思路是非常重要的。好，我给大家说一下吧。显而易见的是，可以通过 sigbar来实现对图像的动态控制。那么旋转是如何实现的呢？我们可以调用系统提供的 matrix 这个类的 set rotate 这个方法，然后给这个方法中传入一个旋转度数的参数，就可以实现旋转了。那么图像的动态缩放如何来实现呢？实现方式可能有很多种，但是最简单的方式无疑是通过改变 image view 这个空间的大小来实现动态的缩放，这样里面的图像也会跟着动态的缩放了。接下来我们就一起编写一个示例程序来实现这个 demo 的效果。我们新建一个 Android 的 project， application 的 name 就取为 image view 吧。包名取为 com.mads.edu.activity， 最小的 SDK 版本选为 4.0.3， Target SDK 和 Compiled 版本都选为 Android 5.0， API21， Sim 选择 HoloLight， Next， 将新建的工程建在Maz EDU 这个 working set 里面， next， 创建一个 empty 的 activity， finish。 我们先来编写布局文件。刚才看到了布局文件中包含五个控件，有一个 image view， 两个 text view， 还有两个 sigbar， 这五个控件是数值线性排列的，所以我们使用 linear layout。 把这行和这行删掉了。 Android orientation 是 vertical，把最后的布局也改成 linear layout， 其中第一个控件包含了一个 image view，
image view。为了得到这个 image view， 在程序中能够使用它，我们定义一个 ID， 就叫 image view 吧。我们再定义它的 layout 宽度是 wrap content， layout 的高度也是 wrap content， 它的 scale type 我们定义为 fit center。给它指定一个图像，安卓的 5.0 的 logo。这个 logo 我已经给大家做好了，直接拷过来，把它放在我们新建一个 Drawable 的文件夹吧，让它可以自适应。这个 logo 的名字是安卓的 L。Android L， 再接下来是一个 text view， 我们也给它一个 ID 的属性，因为有两个 text view， 所以这个的 ID 我们就取为 text view 1吧。它的宽度我们设为 max parent 吧，高度是 wrap content。我们给它的这个控件跟上面的 image view 设置一个间距 ，layout margin top 等于10个 dp 吧。再接下来是一个 sync bar。仍然给它一个 ID， 叫 sigbar 1吧。接下来是 layout 宽度，给它个 max parent， layout。高度，高度的话就 wrap content 吧。和上一个控件的间距也是 10dp。再接下来是第二个 text view， 我们把上面那个拷贝过来。ID get text view 2，其他的不变。最后是第二个 sync bar， 拷贝过来 ，ID 改成 sync bar 2，其他也不变。大家知道我们要给 sync bar 规定一个最大值的。对于第二个 sync bar 的话，它控制的是图片的旋转角度，我们可以。给它的最大值设定为360，那么对于第一个 sync bar， 它控制的是图像的缩放，那么怎么设置最大值呢？我们可以在程序里面设置，通过演示示例程序的运行结果，大家看到了，图像在缩放的过程中，我们可以给图像规定一个最小宽度，图像的最大宽度就是屏幕的宽度，因此第一个 sync bar 的最大值，我们就可以设定为屏幕的宽度减去图像的最小宽度。好，我们这里先把第二个 sync bar 的最大值设置为360。
第一个 SIGFILE 最小值，我们就到程序里面去设置，这样布局文件就设置完了。接下来我们编辑 activity。首先，我们要在 onCreate 的方法中把布局文件中的所有控件拿到，因此我先定义五个实例变量 ：private image view、m image view、private text view， 这个起名为 text view 一。第二个是 sigbar。第三个是 sigbar m sigbar 一，再接下来是第二个 text view， 最后一个是第二个 sigbar m sigbar 二，然后我在 onCreate 的方法中。把这五个实例变量赋值等于 image view find view by id r 点 id r 点 id 点 image view m text view 一等于 text view find view by id r 点 id 点text view 一 m sigbar 一等于 sigbar find view by id r 点 id 点 sigbar 一 m text view 二等于 text view find view by id r 点 id text view 二，最后一个是 m sigbar 二等于 sigbar find view by id r 点 id 点 sigbar 二。好，为了使代码更加的清晰呢，我也可以把所有得到，视图的啊，这五个视图，这五个 view 的这五行代码单独放在一个方法中。比如，我可以定一个方法叫 find views by id， 然后把这五行代码剪切过来，再调用 find views by id， 这样我们就把布局文件中的五个控件拿到了。再接下来就是为两个 sigbar 设置 onSigbar change listener。我们先让 activity 实现 onSigbar change listener， 并且实现这个接口中的方法。然后在 onCreate 的方法中，分别为两个 sigbar 设置 on sigbar change listener sigbar 2. set on sigbar change listener。 同样，为了代码的清晰，我们仍然可以定义一个方法叫 set listener 吧，然后把这两段代码放在这个方法中，并且在 onCreate 中调用新定义的方法。再接下来就是为第一个 sigbar 设置最大值了。前面已经提到过了，这个最大值就是手机屏幕的宽度减去我们定义的 image view 的一个最小值。这里我们先给 image view 定一个最小值吧。Private final static int 的最小宽度定义为
200吧。INT。然后我们定义一个方法，这个方法呢，它是设置最大值为第一个 sigma。我们首先把屏幕的宽度拿到，这个时候我们就用到了 display。matrix 这个类，你有一个 display matrix， 然后调用 get window manager 得到 window manager， 然后再调用 default display get default display 得到 default display， 然后再调用 matrix 把上面。上面得到的这个变量 DM display matrix 传进去，这样的话我们设置 sigma1 它的一个最大值 set matrix 就等于 DM 点 with pixels 减去我们前面定义的最小宽度，这样就得到了 sigma1 的最大值，就为 sigma1 设置了最大值。最后我们只需要实现 onProgressChange 的这个方法就可以了。好，在这个方法中我们首先对两个 sigma 进行判断，如果 sigma get ID 它等于第一个 sigma1 的话，那么我们先得到当前的 image view 的宽度，也就是一个新的宽度，就等于当前的 sigma 的进度再加上我们规定的最小宽度。那么 image view 的新的高度，我们这里就可以通过计算而得到，因为我们添加的这个 Android 5.0 logo 的图片，它的宽高比呢是4:3，所以这里我们就可以通过换算，就等于 new width 乘以3，然后除以4，最后把它转换成 int 的。这就是新的高度。再接下来就是要改变 image view 它的一个宽高，把它设置成我们刚刚得到的新的宽度和高度，就要调用 set layout params， 我们再 new 一个 linear layout。第二 layout params， 那么它的宽度呢，就是新的宽度，高度就是新的高度。然后给我们布局文件中的第一个 text view 设置它的文本，就是我们得到的这个，就
就是把当前的宽度和高度显示出来。mText view 1点 set text。我们先得到宽度。这里我们再定义两个字符串吧。定义一个图像宽度 image width。图像宽度，然后拷贝。同时我们把第二个 text view 的旋转度数也定义上吧，图像高度。最后一个是旋转度数，加个冒号。Rotate degree。 好，我们再回到 activity。 首先我们要得到 resources， 然后用点 get string 方法。把刚才定义的 string 拿到。图像的宽度，然后再加上新的宽度，然后用一个空格作为分隔吧，两个空格分隔，然后继续连接 get resources 点 get string r 点点图像高度，再加上新的高度，格式化一下。好，接下来再接下进行判断。放在后面 else if， 如果 sigbar 它的 id 等于 r.id.sigbar2 的话，那么我们就要对图像进行旋转。为了实现旋转呢，我们先把得到的图像转换成一个 bitmap， 我们先把图像得到 get resources 点 get drawable r 点 id 点 r 点 drawable 点 android l， 然后把它转换成 bitmap drawable。Bitmap drawable， 然后调用 get bitmap 方法，这样我们的这个 Android Wear 中的 logo， 它的图像就转换成了一个 bitmap。为了实现旋转，前面提到了要调用 metric 这个类的。get a set rotate 的这个方法，我们先定义一个 matrix 等于 new matrix， 然后调用 matrix 的 set rotate 的方法，把旋转度数，也就是当 progress bar 的当前进度传进去。
然后呢，我们就要对图片进行旋转。那么旋转之后，仍然是得到一个 bitmap。我们把旋转后的这个 bitmap 拿到 ，bitmap 就等于你调用 bitmap 的 create 新的创建一个新的 bitmap。第一个参数就是我们要处理的 bitmap。接下来 x、y 都是0，然后把新的宽度和高度传进来。这里我们调用 bitmap 加 get width 得到宽度和高度。get height。接下来是我们定义的这个 matrix， 最后一个参数是这个 true。好，这样我们就得到了旋转后的图片。最后给 image view 设置 image bitmap， 就等于前面得到的新的旋转后的图片。并且给第二个 text view 设置文本 get resources 点 get string 啊点 string 点旋转度数，前面已经定义过了，再加上当前的进度 sigbar 的当前进度。SIGBAD 2的当前进度就是当前的旋转度数。好，这样的话我们就把 activity 也定义好了。接下来运行一下结果，我们把没用的包都删掉。Command Shift 加 O， 没用的包都删掉。这边有一个黄色的错误提示啊，我们定义了 SIGBAR1 的最大值，但是在 onCreate 方法中没有调用 set max value for SIGBAR1。 这样应该没问题了。接下来我们运行一下这个程序。好，我们看到程序运行后，第一个 text view 显示了这个图像的初始宽度和高度，但是初始的旋转角度，也就是零度，没有显示出来，这是因为当我们在程序中为第一个 sigbar 设置最大值的时候，那么其实它是调用了这个 onProgressChange 的这个方法，所以呢，它会把初始的宽度和高度显示出来。为了让第二个 text view 也把初始的旋转角度显示出来，这里我们在布局文件中再定义一个文本 text view Android text， 也就是说它的初始旋转度数为0。我们为了能够单独处理这个初始的情况，我们再定一个字符串吧。A initial 初始的旋转度数为0。at string 初始旋转度数。好，我们再运行一下。好，这样初始的旋转度数就显示出来了。我们先对图像进行缩放，
当拖到最大的时候，正好是图像的宽度和整个屏幕的宽度相同。当然这里看不太出来，如果这个图像的边界啊能够有比较明显的区别的话，就可以看得出来。旋转度数，旋转，拖到中间的时候旋转180，然后继续拖，好，旋转360度。这样我们就实现了对一个图像进行动态缩放和动态旋转的效果。本节课就给大家介绍这些内容，谢谢大家观看，让我们下节课再见。